我今天来看马桶媳妇了啊，你们一直说来看她，我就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昨天不是发了吗，说要给马桶媳妇起名字，今天呢就是给大家读评论的时间，看看大家给她起的名字都要啥啊。第一个给她起名字叫玛丽，玛丽不够霸气，超级玛丽差不多是吧，对对，一个叫玛丽的，还有个叫什么，哎呦还有叫阿花，阿花 不适合你，太文气了，你这个狗太星球。坐垫儿，坐垫儿，坐垫儿可以，马桶坐垫儿搭配，对，挺搭的，跟马桶马桶坐垫是吧，啊，这个座位必选啊，这个座位必选。还有一个拆拆吧，拆拆有点拗口，对，端午节评论马桶盖儿，马桶盖儿，马桶盖儿是吧，马桶盖，马桶盖子，马桶盖子都比马桶盖好一点是吧，会显得洋气一点。还有评论叫妞妞，妞妞太常规了吧。还有什么叫马桶刷，马桶刷，马桶刷子，马桶刷可以，你够臭是不是，马桶盖，马桶刷，马桶垫，马桶垫，马桶垫，对，叫这个叫什么，这个叫玛丽，又一个玛丽，又一个马桶圈，哎妈呀，马桶刷子，跟马桶小时候很像。毛巾，毛巾是不是太随意了兄弟，太随意了啊，毛巾有点普通了。对，还有个叫小熊猫，小熊猫倒挺像的啊，小熊猫必选吧。玛丽英文 Mary， 玛丽这么多吗，麻花，马花，还有叫洗刷刷的，马西，马西这个兄弟你给我解释一下马西是什么意思，马桶拉稀，马桶拉稀，马西，水箱，马桶配水箱。还有个叫敖天，敖天这个名字够霸气，但是不够上口你知道吧，哦，别咬我。还有一个叫春明的说叫蹲坑吧，蹲坑，蹲坑，茅坑，粪坑，蹲坑，茅坑，粪坑，这个名字倒是跟马桶臭味相投，兄弟们其实特别俗也行。对，奥利奥，奥利奥兄弟没有奥利给好听，奥利给，奥利给。还有马桶刷子叫刷子，熊猫啊，麻花，朵朵，胖妞，胖妞，虎妞，胖妞，虎妞，我感觉虎妞比胖妞好一点，是不是，因为它比较虎啊，对，比较虎。还有一个才懒的，才起的才随意的，直接就叫马桶媳妇儿。马桶媳妇儿，那我直接叫马桶媳妇儿，我们太没存在感了吧。那我名字都没法改，马桶媳妇儿，马桶媳妇儿。马桶媳妇儿那不行，那没一点存在感都没有了。还有个更神奇，叫痰盂儿。兄弟你是开玩笑的吧，叫痰盂儿。痰盂跟夜壶是不是比较配，比较跟夜壶比较配。还有个叫桶妹，桶妹，那叫喷头，喷头。小黑，小黑有了，我们家有个小狗叫小黑了。白加黑，马妞，玛丽，马盖，爱马，还有个爱马，爱马是爱马桶的意思吗，爱马我觉得还行啊，爱马，爱马还可以 啊，备选备选。马大哈，哎，马大哈不错，我觉得马大哈可以啊。你看啊，马大哈第一啊，第一是他随了马桶的性是吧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夫唱妇随，那他就叫马大哈，随了马桶性，这是第一层意思。第二呢，马桶是二哈，他是大哈，压马桶一头，是不是，哎，你从大哈二哈，你从这个角度来理解可以，马大哈。第三就是字面意思，马大哈是啥意思呢，就是做事粗心大意，虎头虎脑，大线条，粗线条是吧，不着调办事，我觉得也挺符合他的性格的。马大哈，而且读起来还可以，挺顺口的，朗朗上口是不是，对对，我觉得这个马大哈一语三关，朗朗上口，哎，这个觉得也可以做一个备选，到时候让那个马总干爹跟干妈让他们自己再掂量吧，好吧。还有个叫妞妞，玛丽，水桶，妈呀，水桶，水桶，饭桶，饭桶都跟桶干上了是吧，擦脚布，脚盆，洗脚盆，糖糖，黑黑，仔仔，黑球，又一个马大哈，马大哈，榴莲，呵呵，榴莲这个倒是跟马桶挺臭味相投的，也可以做个备选是吧，对，马桶榴莲，哎，马桶盖子叫墩墩，墩墩跟肉墩重了，不叫墩墩了吧，抽水，抽水马桶，痰盂儿，马桶盖，虎妞，霸龙，霸王龙，哦，还有个叫什么，玛丽莎，垃
圾桶，垃圾桶是不是太直接了，兄弟啊，太直接了吧。梦奇奇格，哎，这个名字挺洋气，但是不知道啥意思。小白，小白有了。默默，马赛，马赛，小花，圣男，你别咬我。还有像什么马桶盖、皮桶、马大脚、马大脚啊，淋浴、卷纸、卫生纸，兄弟啊，草率了点儿。大粪，你是认真的吗？大粪，大粪不如粪球啊。粪球，对，大粪不如粪球。还有叫浴缸，叫马桶刷、榴莲、甜甜、白雪、小白、小黑、加菲、黑白。坐便器，这个还说还解释了一下，好听霸气。还有叫花筒，玛丽肖，玛丽肖是啥意思啊？我不知道。厕所，爱家 baby， 私家 baby， 熊猫，拉稀，还有叫马赛克的，马赛克，马赛，马赛克，小花，默默，具体的这个名字呢？我觉得我们筛选出来几个吧。第一个是我觉得是那个榴莲，第二呢就是那个马桶盖子，第三呢就是马大哈，第四个我感觉是那个粪球。然后大概就这几个，我回头跟马桶干爹说一声，让马桶干爹跟他干妈他俩自己来定吧，看给他起那个名字好不好。然后谢谢兄弟们给那个小狗赐名了啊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等他的名字最后敲定之后再跟大家说，拜拜。来，给个镜头，可以，完美。